我们先开始就做个简短的祷告。好吧，天父，感谢你带领看顾，求主保守我们在1个钟头时间有一起的时间来一起学习加太书这一卷重要的书籍，也求主保守还没有上线的弟兄姐妹，他们都能够很快的很顺利的上线，也求主保守我们的分享都能够让我们都能够圣灵能够带领我们。要让我们学习到我们所要学的功课，感谢主的带领，祷告奉耶稣圣名，阿门。福音的独特性啊，这本书的第1章就讲到福音的独特性，从1到9节哈，我们在线上也可以，就是大家一起读一段，现在在开始读啊。做使徒的保罗，不是由于人，也不是借着人，乃是借着耶稣基督叫他从死里复活的父神和一切与我们同在的众弟兄，写给加太的各教会，愿恩惠与平安从父神与我们的主耶稣基督归于你们。基督照我们的父神的旨意为我们的罪舍己，要救我们脱离这罪恶的世代。但愿荣耀归于神，直到永永远远。阿门。我希奇你们这么快离开那借着基督之恩召你们的，去从别的福音，那并不是福音，不过是有些人搅扰你们，要把基督的福音更改了。无论是我们是天上来的使者，若传福音给你们，与我们所传给你们的不同，他就应当被咒诅。我已经说了，现在又说，若有人传福音给你们，与你们所领受的不同，他就应当被咒诅。这个是第1节到第9节。这个一开始呢，也是他就说保罗他自己说他的发言权。为什么会这样讲呢？是因为那个时候有一些人在质疑他，说保罗你是你也不是12个使徒，因为在那个时候呢，初代教会因为耶稣基督升天以后，那开始有教会，那就是说，他们就会觉得说这些人跟过耶稣的，所以他有第一手的资料，或者是说跟过耶稣的使徒，比方说像那个巴拿巴，或者是说那个你跟过彼得，或者是跟过约翰，这些都可以。可是保罗，大家认识他是说你不过是没有跟过耶稣，然后呢，而且还有一个不太好的名称呢，就是因为他那个时候是逼迫教会的。可是不要忘了，在使徒行传的时候呢，有在教会历史里面呢，就是讲说插个话哈，因为各位大家知道，使徒他有12个使徒，那犹大卖主和他出去吊死了以后，后来呢那些人就开会要选召一个马提亚来抽签决定的是马提亚来接任这个使徒的位置。可是如果说从另外一派呢，就认为就不太接受马提亚。为什么？因为12个使徒是耶稣亲自挑选的。保罗在往大马色的路上，在大光照射以后，那个说主啊你是谁？那个他就听到异象说是我是你所逼迫的耶稣。所以那有一派的说法说，保罗应该也列在12个使徒里面的一个。但不管怎么样，这个是我们就从圣经来讲的话，你是从圣经大家都觉得说是马提亚，可是有很多人呢是认为说保罗也是耶稣亲自选召的。可是在那个时候呢，会怀疑说保罗你是什么人？你有什么立场来说这个话？可是他是说，因为各位知道，当有一些人有一些不同的意见的时候呢，他就会攻击你的出身。比方说你是哪个神学院毕业的你是跟过哪个大牧师跟过大牧师或者是哪个神学院都不重要，重要的是什么？重要的是神的呼召
所以可是，在一般的人讲，那一个是神的呼召，但我们今天也是一样。你要去读神学院，或是你觉得你要去全职侍奉，当然是神要呼召，这是很重要。可是不要忘了，还是有一些人的佐证，或者是教会的中介。讲一个我自己的个人的算是见证吧。因为那个时候我一直本来说是我在退伍以后我就说我要为神工作，然后就说结果那个时候我为什么一直会读进神呢？因为我觉得好像华神那个时候还在就三种对面，觉得好像进去好像是那个办公室，就跟我以前上班的时候没什么两样。所以到了进神就觉得这个是一个不是我的不是我是敬畏传统，而是觉得进了这个进神以后是一个学校的那个感觉啊。可是他说那个进神不收我，然后他说那个我就说那我工作也辞了，那我怎么办？那我就说那我那时候还很自以为意啊，旁听嘛。你们学的我也可以学啊。然后可是后来呢，好像我记得是张志寿牧师吧跟我讲，他说为神工作，要有个正宗的神学院为你做背书，你才会觉得说好，别人不会认为你是异端了。为神选召是很重要，但是今天的时代是说，如果你没有一个正统的神学院给你当佐证吧，当然也没有错，也许有一些也是会走偏了，但是那个就是至少人家认识进神或知道这个学校出来的不会有太多的问题，所以他才能够你教会界不认识。所以现在一般来都是神呼召是很重要，但是有一些是什么人的或是教会的中介也是很重要。那现在有一个问题呢，问题是说，那现在还有没有使徒？现在的问题是我们今天来讲，因为从字面上的意思来看的话，使徒他是为某个特殊使命奉召被差遣出去的门徒，他这个原意就是受差遣、信差、使者的意思。其实广义的来讲，我们基督徒每一个人都应该是上帝的使徒。但是今天呢，为什么我们不太用这个呢？是因为这也是教会历史的关系，12个使徒已经那个是大使徒，这些使徒他们是跟过耶稣，直接或间接跟过耶稣，他们有写过这个圣经，所以那个叫做使徒。那今天你说从圣经来讲，使徒的名分已经没有了，但是我们从广义的上来讲，我们基督徒都是被神选召出去要传神的福音，不管你是要传或是你的生命见证，不要小看你自己，好像说是我并不是神学院毕业，我哪就是，可是你要知道，人家可能看到你的好行为以后，他就有了好的印象，他就对基督徒受一个好的印象以后，种子就埋在他的里面，将来他可能就会呢，所以不要小看。可是我们都是使徒，但是今天为什么我们不用这个使徒？是因为我们每一个人都是神的儿女，我们也是神的。可是这个使徒，这个广义上，一个特意上来讲是使徒是12个使徒，所以说是使徒以后就没有再有使徒了。所以这个就我们要分别清楚。今天你说我们广义上来讲，我们都是使徒，但是因为使徒这个名词已经被好像限制住那12个使徒了，所以大家不太用。所以如果说你要听到有人说呢他是使徒，那个你就不要说好像说现在没有了，你不要自己用，因为怕会有一些误会啊，所以我们就不要用啊。这个是这个一个这一章里面呢讲到耶稣他是拯救者，他所做的
胜过了他的教导。怎么讲呢？耶稣是当然没有错，我们今天常常会说耶稣怎么说怎么说，可是不要忘了，耶稣他是拯救者，如果没有他没有拯救，他所说的不过就像任何的所有的宗教的教主讲的一样，是教导。所以说其他的宗教都是讲的是自救，唯有基督信仰是讲的是他救，是要靠耶稣来拯救，因为耶稣为我们的过犯死在十字架上，他拯救我们。第15页跟第16页呢，就有很清楚的讲的说，救恩自始至终都是神的作为，神的呼召，神的计划跟神的行动与工作，他的作为是全然恩典。各位如果说有手边有书的话，这可以翻开啊，15页，他的耶稣做了什么？我们父神做了什么？因为我们的信仰里面的是三位一体的真神，是耶稣做什么？耶稣是他做了我们需要做但是却做不到的，就因为付上代价，是过犯以后要付上代价。那然后呢，父神做什么呢？父神是透过耶稣基督的从死里复活，让我们能够借着耶稣成为义人。神做的是全然的恩典，不是我们有什么好，或者是说这个的话就有点在神学上来讲是一个奥秘，就是说所以我们常常会有一个感觉，就是说好像我们是用人的思想来去想神。如果说你用这个的话，就是什么会陷入一个所谓宗教的问题。就是用人的思想来讲，这神的奥秘啊，是我们没有办法去。我们人有什么好，或是我们为什么神那么爱我们，不爱狗？神的主权他来，不是我们有什么好，或是我们不是我们长得漂亮，不是我们长得高大或怎么样。神的是这个全然恩典。那其实这个又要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是基督教的核心真理，是这个就是真理，它会让我们说全然恩典，我们没有任何一点点的好处。所以说呢，人要谦卑，不是说好像怎么讲，就是一般的信仰里面就是觉得好像说是要做些什么是在换取的交换条件啊，这个完全没有。对于我们来讲，就很多时候就是完全就是你是一无是处，神来拯救我们，这个是中心点了。那什么是福音？福音上次好像听过孙宝林有讲啊，其实在这本书上也有说，福音是什么？福音是神在耶稣基督里给人的救赎。换句话说，我们因着恩典，透过基督的工作而得救，上帝算我们为义人，或者是说上帝透过耶稣看我们为义人。我们不是义人，而是因为上帝透过因为耶稣的工作，我们能够得救。得救是什么？得救是上帝算我们是义人，是上帝透过耶稣看我们是义人。所以这个有一个核心，就是除了基督的工作以外，不能再有其他的附加。在耶稣基督以外的努力都是所谓别的福音。这个上面大家会讲的就是说上一次就有跟大家介绍说，因为有一些所谓的犹太的基督徒，他们是因为有一些所谓民族的优越感，他们认为他们自己是上帝的选民。所以说，他们就说，我们是上帝的选民，所以我们可以得救。所以你们如果要外邦人要得救，要必须要好像变成犹太人。那变成犹太人呢，就是要什么？就是男的要守割礼，就除了这个以外呢，还要遵守很多的
礼仪规范，甚至有一些吃喝的条例啊。这个是其实我们今天要很小心的一点是，要这个福音是核心。我再说一次，福音是神在基督耶稣里给人的救赎，是我们因着耶稣这恩典，透过耶稣基督的工作而得救。除了这个以外，没有任何其他的福音。那讲到这个呢，我就是要说，可能有一些说灵恩运动的这个第一波还是第二波里面就讲到说是要说方言啊，所以说你是不是有透过，是不是你是不是得救要透过能不能说方言而变成一个记号？其实这个就很麻烦了。这个我必须要说哈，我们必须要知道，要把这一个福音，就这么短短的一两句话，刻在你的心里面，不要受到任何的动摇，因为常常可能会听到有人说啊，你必须要做这个，必须要做那个，否则不算得救。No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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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因为如果必须做什么，不能做那个，就变成你要做什么，而变成你能够自救了。因为我们必须知道，是神在基督耶稣里，因为他为我们预备了一个救恩，让我们能够透过耶稣基督得救。除了这以外，别无拯救。保罗说过，除他以外，别无拯救，就是这个意思。因为人的软弱，觉得好像就这么简单吗？难道我不需要做什么事情吗？那如果说你这个就会变成其他的福音就进来了。在台北啊，各位知道有，其实因为台北他们常常有一个问题，叫做讲到吃血的问题，他们就说，甚至有人说吃血不得救。我为什么呢？因为他们说他们的理由是说，因为耶路撒冷大会里面讲说那个什么乐施舍一来说不要做，然后吃血，不要吃血。可是不要忘了，吃不吃血是不是得救，那个不是记号，因为你如果不吃血，也就变成说你在做什么了。不要把这个好像无限上纲的说，认为说好像我们难道就这么的无助吗？没错，我们就是这么无助，是因为我们都不能做什么。如果说，所以只有靠耶稣为我们死啊，你要相信这一个，你就可以得救。当然，引申更多的话，就可能就是说，如果说是不说方言不得救，那因为我们是说相信耶稣以后就有圣灵了。那可能有个人会觉得，哎，我难道圣灵就有圣灵，那我没有变呢？其实不要忘了，因信称义，信是人对神的一种回应，不是你做什么，而是你回应神说，回应神是一种生命态度的转向。本来你是很喜欢功名利禄，非常看重的，这个不重要了。或者说你觉得本来说，当然我不是说，因为这个整个生命的转向，而不是理性的思考。这个讲起来好像有点绕口啊。这个信是人对神的一种回应，是生命的态度的转向，是整个生命的转向，而不只是理性的思考，一种概念的把握而已。为什么我这么说哈？我信，你信不信？我信。这个信不表示说你嘴巴这个讲的有点好像，就跟我们这个传统的讲的，心里相信，口里承认就必得救。这一个是说，是因为你这样讲，你可能会慢慢的生命就改变了。我不否认，我也在台北很多甚至在很多南亚那个宣教的工厂看到过所谓的180度的转变。本来今天是这样，明天就变成了180度什么？我必须承认，这个是神莫大的恩典。我常常喜欢讲有一个我在不丹边界碰到一个酒鬼，我们要去要去帮
帮他们那个施浸的时候，因为他们要走这个大概20分钟才走到河边去，他就早上就开始走半个钟头以上，然后呢，他就一路上他早上就喝醉了，他一路上就说就在那边闹，说是他也要受尽，因为他就闹，然后到后来，因为曾牧师他他甚至还拦曾牧师不让他下水。然后曾牧师就是说啊，你让我去跟他讲了，我就问他说，你为什么要受尽呢？他说我们家5个人，另外4个都已经受尽了，他们可以上天堂，我也要去。我就说这个不是理由啊。我就问他说，那我就只好说，我也是个神学生，我那时候我就问他说，你相不相信耶稣是神的儿子？他说信。我就心想满口酒味啊，还说信。我就问他说，那你相不相信神为你的耶稣为你的罪死在十字架上？他也说信。我心里面想，信才怪，这嘴满口酒味啊。可是我后来也没办法啊，我问他说，那你相不相信神可以改变你？他说相信。那我后来没办法，因为那段时间我把他拉到旁边去，那个曾牧师就把他们就是整个受尽都弄完了，就他也要就准备要下水了。后来我实在没办法，我就跟曾牧师讲说，那么短的时间里面就跟他讲了基要真理，我也不知道讲的对不对了，我就跟他讲。后来曾牧师也就透过那个翻译问他，只好给他受尽了。结果从水里面一起来，他就酒醒了，因为我还觉得说是因为那个水太冰了，把他那个弄醒了以后，过了不到1年，我们再回到那个村子的时候，我这个非常小心啊，我还问那个当地人说，那位酒鬼还在不在？我还以为他已经那个又跌倒了，结果他们说，哇，那个酒鬼，他说那位弟兄是非常好，因为从那一次以后，他不再喝酒，不再赌博，每一次要主日崇拜的时候，他们是敲钟的，他就敲钟，然后坐在第一排听牧师讲道。我真的是很惊讶，因为那是180度的转变，没有多久他就回天家了。我是相信说，因为大概上帝知道他的时间不多了，他让他有个这，可是我们每一个人都是慢慢的改变，我们的生命不是180度转变，我们碰到很多的，其实慢慢的改变。你今天跟明天不一样，这个是一个所谓的生命的转向，不是理性的思考，一种或者概念的把握。这个是什么？因为你的生命的完全的投入进去，来说的。那在加勒泰书的马丁路德在讲的是说，在加拉太书的注释里面讲了，在基督的义和靠行为称义之间，没有中间地带。如果不是基督的义，就是靠行为称义。如果你不把你的信心建立在基督的工作上，你就是把你的信心建立在自己的工作上。这个是一个非常，福音告诉我们什么呢？你一点指望都没有，你需要人家来救你。上帝在拯救你的事上，你是彻底的无能为力，而且在拯救自己的这件事上，你是彻底的无能为力，因为我们没有办法救自己。神在耶稣里赐下的救恩，这个救恩能够给你比任何你自己的心可能想象的要追求的假救恩还要多得多。这一个其实就是我们必须要了解，福音这讲的是好像很简单，可是真的是你可能会超过你的想象的。在20页哈，我们得救啊，他说我们某些教会暗示或明示，我们得救是透过降服于基督，加上正确的信仰和行为。我第一次看这个字的时候，我觉得哎，没错啊。后来我慢慢想啊，
有一点点问题。我们得救靠着降服于基督，没错。问题是什么呢？而不是说降服于基督，是什么？是因为耶稣基督已经做了，摆在那边了。不是说我们去降服，你就算你不降服，他也仍然已经做好了，摆在那边。问题是加上正确的信仰和行为，这个是一个大问题。我们今天不可否认，在教会里面有这样的迷失，就是说，好像你要降服于基督没错，但是你的信仰是不是正确？是不是算是讲一个题外话？我们浸信会不太读这个使徒信经啊。其实我觉得使徒信经是后来我出去宣教以后到了很多讲起来他们是浸信会啊，可是感觉上来讲好像不是浸信会，因为他们后来是会背使徒信经啊。其实我就觉得使徒信经里面他们讲的3点很重要，算是给各位一个，因为刘传道要告诉我说问我说有没有给大家思考问题啊？各位请各位回去想一想。你如果说不知道，你就去从使徒信经里面去归纳出3点我们信仰的核心。什么是我们信仰核心呢？我想说强调一点，我们信仰的核心是不能变，这些其他的都是应该讲说信仰的核心是绝对的，不是其他的都是相对的。其实我们现在很多的时候呢，在教会里面常常讲的说是正确的信仰和行为都是相对，不是绝对的。了解我的意思吗？包括我们今天有很多 critical 的问题，比方说在今天教会不太讲同性问题。其实同性问题不要模糊了，因为人是上帝爱人，是我们都知道，可是不要把人跟行为画上等号，因为你可能因为这个行为不好，可是问题是大卫的行为是好吗？大卫他做了很多不好的事情，可是问题是为什么大卫会被上帝说是合神心意的人？是因为他的行为吗？还是因为救赎？如果说你是透过降服基督，那是你降服基督，但是变成了我降服基督，我做了什么？那不要忘了，基督不管你做不做，他都已经为世人的罪死在十字架上，而且后来3天后复活。救赎是来自于基督所成就的，拯救我们的不是信心的程度，而是我们的信心的对象。我再说一遍，没有错，你的信心大小可能对教会的生活来讲可能是好，可是不要忘了，这个信心的程度不能拯救你，而是因为你相信的对象他拯救了。了解我要说这意思吗？所以不要说好像在教会里面常常会觉得说我们必须要有正确的信仰。正确信仰没错，就是什么是正确信仰？就是使徒信经里面讲的那3点，那个是绝对的，我们必须是核心，不能更改。那其他的都是相对的。如果你的信心的对象错了，那可能如果你的信心的对象是说圣灵的所带出来的方言，那个就变成了救你的是谁？拯救你的是耶稣基督，不是圣灵所带给你的方言。了解我的意思吗？为什么重要呢？若相信不同的福音，就意味着你正离开呼召你的那一位。也就是在第6节啊，第6节他说：“我希奇你们这么快离开那借着耶稣之恩招你们的，去从别的福音，相信不同福音的，是那招你是借着耶稣基督招你们的。
这恩招是招你们的。不同的福音根本不是福音，福音本身的特点就是，只要对于福音做出一点点的修改，你就失去了福音。那这个会招致所谓的咒诅，是在拿永生跟永死来做开玩笑。我在这边讲一个题外话，可能在教会界里面会有一个现象，就是说，讲到就是说方言这个哈，那我必须承认，我没有说方言的恩赐，我也没有说过方言，我没有公开场合说过方言。我唯一的一次可能是也算不算方言我不知道，但我在我祷告的时候，有一个意念啊，你如果说是你要说觉得说方言对你帮助很大，你也希望大家都能够像你一样有说方言的那个恩赐的话，这就必须变成说什么？我们是人呐、对你好的不见得对其他人好。各位知道我很喜欢吃辣，我特别喜欢吃大辣。那问题是，如果每一餐都辣，那对我来讲，哇，那太好了。可是我不晓得，对，我觉得很有意思啊。我也觉得好像神也常常利用这些方面来影响我们。我记得很清楚啊，读了神学院的时候啊，有一次神也透过一些小孩子啊跟我们说话。我不记得是谢俊贤还是谢晨光啊。有一次我就跟我抱怨说，爸爸，大人的感觉跟小孩不一样。哦，我恍然大悟，其实每一个人的感觉都不一样，包括你的孩子可能跟你都不一样，你必须去尊重他们。上帝是万能的，他是知道我们每一个人的不同。其实对你好，不见得对我好。其实我应该怎么？我喜欢你，不见得喜欢。可是不要忘了，觉得说是说方言对你的帮助很大，OK。但是你必须尊重那个没有说方言恩赐的人，你不能说是强加说是这个好，你的一定就都好。在很多时候，我们必须谦卑，知道什么是好的，什么是不好的。时间也差不多了哈。我们最后要把今天所要讲的再强调一次。福音是什么呢？福音就是神在基督里给人的救赎。我们因着恩典，透过基督的工作得救。我们为什么得救呢？是因为被上帝算为义人。我们不是义人，是被上帝算为义人。除了耶稣基督以外，就没有再附加任何其他的福音了。除了，因为福音的核心是什么？福音的核心就是耶稣基督，他为我们付上了代价，如此而已。那另外呢，就是信是人对神的一种回应，也是生命态度的转向，是你这整个不是一个理性的思考，一种概念的把握。你这些你必须要以这个跳进这个生命的里面，让整个生命跟着它来转向。你整个价值观不一样，按照神的价值观来生活，这个可能你会有一些问题，但是就好像但以理说的，即或不然，我仍然要相信，这个是非常非常重要的。那没有错，我们在信仰的里面是跌跌撞撞，但是不要忘了，福音就是耶稣基督本身，他为我们的所做的。
我们必须要有耶稣基督的生命。那至于其他的什么信心的大小，那是你信心救不了你，而是信心的对象，他拯救了我们。下一次上课的时候呢，我不晓得你们的我想你们大概应该可以都透过网络的使徒信经，你们去读使徒信经看看，归纳出我们信仰上基本的3点，不能那是绝对的啊，除了那个以外，很多东西都是相对的。好，我们今天就到这边。不晓得，如果说你们各位有没有什么问题哈？那如果说有问题的话，你可以写在 LINE 里面的群组啊，或者怎么样，我们可以有一些的交通啊。我们今天就到这边，我们一起做一个祷告。爱我们的天父，感谢你的看顾与带领，赦免孩子拙口笨舌，没办法把一些概念讲得很清楚。甚至是求主帮助我们能够不看别的，只看福音。我们也是相信，我们要抓住福音是什么？福音就是耶稣基督你为我们做的事情，我们没有办法做，这个是福音，其他的都是旁枝末节。我们要抓住这个福音，我们也要谦卑下来，看别人比自己强。感谢主的带领，求主听我们祷告，感谢主为我们的过犯死在十字架上，我们能够被神看为义人。感谢主，祷告感恩奉耶稣基督圣名，阿门。谢谢宝仲哥，谢谢宝哥，拜拜。谢谢保重。